もいい。一次就够了。啊，一次啊，一年一次啊。你把我的童年回忆清空清空。你这个空空空，你这个空空空同意。所以我们要从头走到尾，然后才知道要吃什么。然后就，然后。我本来就一定要穿越这里才回得了饭店。对啊，所以我说我们要先从头走到尾，然后再没有没有，再找。我以为开车的那种，他们到底上车了？有啊，上车的吗？7:50啊。他还没上车，是不是太久了吗？那我就住那。好，那我们家因为不方便。对啊，可是就没有想要再买啊，因为是哦，因为实体店没有很糟啊，因为排到要死，然后吃起来就哎哎哎，就哎，大家都在排啊。啊，他们没有吃过更好吃的、啊。那你有吃过更好吃的？没有啊，我们家那几个都还好。土耳其。哇，摩托车的。这是电动。啊，这边的摩托车也太万变了吧。哦，他们是八楼中间。来，要什么沙威玛？啊，沙威玛。蓝色那个。哪边有凉啊？我女嫁了。两边再过别你要加什么？要走到底了。欸，是麻吉。我这才走一半呢。这样才走一半啊，这样有比较长吗？宝宝，你有要玉米吗？我没有记得这么长。煮的。想要公仔牛肉面吗？什么叫做猪脚牛肉面？中山鸭头啊，中山鸭头又到了。嗯，对啊，你觉得这个 CP 值比较高是不是？没有啊，啊不就中山鸭头吗？尖叫级哦，到了吗？他出口了吗？哇，那看来都没有要吃的，是不是？然后不会真的只有泡面的，有这个啊，最爱吃的、啊。你也最爱吃啊。都可以用啊，都可以内用啊。那什么虾、杏鲍，还有彩虹吗？怎么样？所以想要吃什么呢？啊，这是废弃的。What？
这还可以进去。你要喝汤圆哦？又是汤圆。好，九栋。有位置。